你好，欢迎你参加由三藩市环保局所提供的如何在新冠病毒大流行期间更安全消毒的培训。三藩市环保局是一个致力于解决各种有关环境问题的市政府部门。我们致力于保护气候环境并提高生活质素。我们的计划领域包括零浪费、低碳运输、应对气候变化、生物多样性、可再生能源和减少日常生活里面有毒化学物质的危害。这个培训是健康家庭、健康儿童保育系列的一部分。这些培训的着重点是确保在家庭和儿童保育场所里面受我们照料的儿童呢免受有毒化学物质的危害。有关这些培训的更多信息请访问 sfenvironment.org。 今次的特殊培训将会着重讨论在新冠疫情期间消毒剂的作用，并且怎样选择最安全的产品和正确的消毒方法。这次培训的议程将会谈及消毒的基础知识、新冠病毒的易感性及其传播方式、更安全的消毒剂、更安全的清洁产品和更安全的清洁和消毒的方法。我们从未见过好像新冠病毒这样全球性大流行的病毒，因为有着很多的未知数，所以我们都会感到恐惧，并且我们想尽一切办法来保护我们自己的。我们都希望相信有一个灵丹妙药，所以消毒剂呢自然而然就成为我们工具箱里面的唯一工具了。但是它们并不是万能药来的。现在我们看到的这张相片呢就是在某些地方过度使用和不正当使用消毒剂的一个例子了。目前有很多详细的基于科学的指南可以用于应对新冠病毒大流行，但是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听取诸如三藩市公共卫生部和美国疾病控制中心和相关的公共卫生专家的意见。当前呢有一个重要的信息是并未普遍提及的，就是最常见的消毒剂例如含氯的漂白水和其他相关的产品会引起哮喘。他们不单止对已经患有哮喘病史的人造成哮喘病的发作，并且是对那些没有哮喘病史的人中都会引起这个哮喘病的症状的。在较易感染新冠病毒的群体里面就有长者、免疫能力低下的人、患有肝肾疾病的人、糖尿病人、严重肥胖的人、患有心脏病的人和哮喘病患者了。据我们所知呢，患有哮喘病会使到我们更加之容易受到这个新冠病毒的感染，并且引起严重的并发症。因此呢，我们要确保在尝试保护我们自己免受新冠病毒侵害的同时呢，我们亦不会无意中地造成哮喘病的，因为这样会使到我们更加之容易受到感染的。首先最重要的是根据公共卫生部和美国防疫中心的指南，外出时候戴上面罩，保持六尺的社交距离，并且经常洗手。预防人与人之间的传播比清洗和消毒更为重要的。托儿所服务呢必须要遵循三藩市公共卫生部的要求准则。这些准则包括要减少室内人数，限制团体之间的互动，戴口罩和增加安全的户外时间，改善内部通风。准则强调防止吐沫通过呼吸道在人与人之间的传播比经常清洁和消毒更为重要。当然啦，你仍然是要对托儿所里面的某些空间呢进行消毒的，特别是根据许可证颁发机构的要求来进行消毒。但是这里所讲的重点呢就如刚才所提到的，预防人与人之间的传播比清洁和消毒更为重要。在这里先让我们来讲一讲什么是消毒剂啦。消毒剂就包括 disinfectants 和 sanitizer。 它这些消毒剂呢都是杀死微生物的化学物质，所有的消毒剂都必须在美国环保署注册，这样就为我们提供了一定的保证，就是说这些产品呢确实是可以具有其声称的功效。这些产品的标签呢也是受到美国环保署的管制的，标签的内容
必须要注明这些产品的正确使用方法，并且所有的预防措施，但是通常这些标签都很难阅读。这个图表所显示的是杀死某些细菌和病毒的难易程度，最难是最高的，例如结核病。在这个列表向下移动的时候，你就会见到疟鱼病毒，俗称叫做胃流感，然后是脚癣，也就是大家叫香港脚的，然后是大肠杆菌，位于最下方的是叫做脂质包裹的病毒，例如流感和新冠病毒，因为周围都有一层脂肪包裹住，因而我们就可以使用肥皂和水非常容易地将其杀死了。如果你想找一些快速有效地杀死病毒的产品，你可以去浏览美国环保总署的网站，里面有列出他们验证过的对新冠病毒有效的产品。具有以下成分的消毒剂是比认为更安全的，例如含有柠檬酸、乳酸、过氧化氢、壬酸、辛酸、百里粉和酒精的湿巾的。但是在这里请注意的呢，就是说百里粉呢是有证据表明它会刺激呼吸道，酒精的试抹布呢可以用于手机和键盘等不希望表面长期湿润的物件，但是因为酒精是易燃品，所以你要慎重地考虑使用酒精的物件和位置的。由于大家对怎样杀死新冠病毒的产品感到兴趣，并且我们都希望大家能够更容易地找到更安全的消毒剂，因此我们创建了一个网页，你可以其中找到经过验证是对新冠病毒有效，而且又具有我刚才提到过的具有安全成分的消毒剂，你只需要单击这个链接就可以在那里找到这些产品了。这个网页将会告诉你知你可以在哪里买到这些产品，产品的名称和品牌，批发商和他们的零售点，他们停留在物体表面几长时间才会起到消毒的功效。你还可以在这个网页里面看到这个产品是液态喷雾剂呢还是是气雾剂的，以及这些产品是否含有香精。我们关心的原因是很多人都会对香精非常敏感，而且通常情况之下香精都会添加有害的化学物质以产生香气的。由三藩市公共卫生部门提供的这一款无漂白剂的工具包也是另一个绝佳的资源来的，因为这个工具包是由三藩市卫生部和托儿所服务提供者合作制定，并且是符合加州社区护理许可要求更安全的产品。对于消毒，他们推荐的产品是 Oxware， 这个是一种基于过氧化氢的消毒剂。 Oxware 亦在这个美国环保总署批准的对新冠病毒有效的产品系列清单里面， Oxware 应该是用于消毒的区域，例如台面、便盘、水槽和地板。首先呢是需要用肥皂和清水来清洁该区域，然后先再使用 Oxware。 使用 Oxware 的时候需要静置一分钟，然后先再将其抹干的。对于和食物有接触的区域呢，例如餐台、小食凳、又或者是高脚凳的托盘呢，这个工具包建议使用 Sunny Day。 首先使用肥皂水清除多余的食物残渣，然后用 Sunny Day 喷洒在表面，静待一分钟之后才用干净的纸巾来将它抹干。在这个指南里面还有很多有用的信息，但你都可以在 sfgov.org/asthmachildrencare setting 里面找到它的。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哪些清洁产品更安全。清洁剂不同于消毒剂，消毒剂必须要在美国环保总署进行注册，并且是通过验证可以杀死细菌，而清洁剂虽然是可以有效地抵抗微生物，但是由于它是不受美国环保总署的监管，通常他们都会使用一些类似于自然、或者绿色之类的词语来使到你们认为它们更健康，但是是没有证据
又或者是通过验证他们这些产品是有这些这功效的。如果你想购买更安全的清洁产品，请寻找以下任何一个标签。家用产品里面最常见的一种就是叫做安全选择的标签，叫做 Safe Choice。现在我将分享一些有关如何安全清洁和消毒。首先请确保儿童在不在场的时候进行清洁和消毒。其次是清洁时请佩戴个人防护设施，例如手套和护目镜，以保护皮肤和眼睛。如果空气质量不是很差，请在安全的地方打开窗户，特别注意是那些儿童没办法攀爬到的地方。首先是要清洁，然后先再消毒，因为细菌和病毒呢都很容易会黏在那些尘埃或者污垢上面。如果你不首先清洁污垢，你的消毒剂呢是不会有效的。很多消毒剂都是浓缩的产品，那就意味着它们需要用水来稀释了。请按照标签上面的安全指示来进行稀释，但是千万不要将清洁产品和消毒剂混合在一起，因为你不知道不同的成分会产生什么的化学反应。并且呢，永远不要将含有氯的漂白剂和氨水混合在一起使用，因为它们会产生致命的气体。如果可以的话，请避免直接将液体喷在物体表面，因为更多的产品呢会以这种方式释放到空气里面，并且它会从物体表面反弹翻转头。如果必须要使用喷剂的话，请保持距离。切记要按照产品标签上面所注明的正确方法来使用，因为消毒剂需要一些时间才会起到消毒的功效。以下这几个网站可以为大家提供更多的信息。sfenvironment.org Childcare 将向大家提供更多的视频。大家亦可以联系我们部门的资深环境专家 Polly O'Hare。 感谢大家的参与，我还要感谢该项目的赞助者加州环保局健康婴儿光明未来和市长创新项目办公室。感谢大家的收看。